哎呀，这里头哪能没好呢？要实在向大家宣布很严肃的任务。好，哎，哪能介一本正经做啥啦？闲话不要多，大家听好了。明朝我就红茶坊请来一批客人。这批客人啊，到我就红茶坊不是来吃茶的，肯定来打药的。我们这里搞啥么子？你讲我是吃。一眼没知识。他们到这里来是展示高雅艺术。哦，高雅的雅奏。哎呦，一眼不懂啦！高雅艺术就是指高级典雅的艺术，是芭蕾还是歌剧啊？是拉小提琴，我是弹钢琴。哎，是个经典还是昆曲？伊拉到此来展示插花艺术。插花好极嘞，插在头上，插在胸前，新郎插，新娘插。不对个，伊拉到此来呢是来展示插花艺术。插花艺术呢是花卉布置的一门专门的艺术，而且这批客人啊，大部分呢侪是财产人，不容易个自强自立啊！我一门手艺要多少个千辛万苦啊！所以明朝他到我们这里来，我们要热情的接待，笑脸相迎，笑脸相送啊！要对伊拉尊敬，啊，伊拉有啥要求尽量满足。啥人如果服务得不好，不要怪我不客气，我立即给他炒鱿鱼。那前头两句刚刚蛮好，后头两句就不高雅了。有的闲话哪介多，一定到高雅啥都来洗嘛，难办嘛，通着。做得好发奖金，做得不好炒鱿鱼。好，散会。红河水呀啊，浪呀嘛浪大浪呀。哎，大卫啊，侬是来了卡芭蕾呢，还是跳芭蕾啊？我是唱歌打扫两步，你说了，我遇到要卡后的。哦哟，这芭蕾跳了是蛮清爽哦。清爽啊！哎哟，面孔也倒是漂的啦。对，我常常要面孔。你看做啥我讲马里嘛，讲菜我讲你。哦，为侬好。我好点啥啦？晓得喏，这面孔吃着了洗好就卡卡，快点，有的慢慢卡，快点。只要台面清爽，面孔出点啥道理啦？卡里卡不是家军侬卡真。大卫啊，这块，哎。最近蛮麻溜哦。呀，我弄不懂搿两年，我晓得啥个的，我有用不光个力道。是不是爱情的动力呀？哎，舅舅，我们不管任何动力啊。哎，我没收入过啥个动力。那是不是奖金的动力呢？王老板最近没有发过奖金了。那这个也好证明个呀。那你的动力来自何方呢？我的动力呢，侬苗头不干个喏，此地3个小姐加我一个先生，这个就叫男女搭配，干活不累。侬晓得个问我点啥啦？王家妈，明朝展示会侬一定要来个，哎，这个两个残疾人啊，水平高，出眼花是漂亮得不得了，哎，真是看到眼花缭乱，侬要来捧捧场个啊，哎，一定要来个啊，哎，好，哎好。哦，李家爸爸，是我王老板啊，哎，通知收到伐？明朝来个哦，哎，这趟阿拉社区个党员了不起啊，自费办了个培训班，为残疾人啊插花艺术培训班。哎呦，赞了不得了，一个作品好，明朝来个啊，我等侬啊，哎，再会，哎，好，哎呀，哎，佳佳。哎呀，老板，哪能？布置得哪能？这张贴做得漂亮点啊！哦哟，侬放心好了，事体侪一切侪办好唻，就等明朝唻。哎，我弄不懂呀，侬对搿桩事体哪能介起劲厉害啦？哎呀，我小阿姨啊，侬要理解张阿姨的一片好心意。侬么是我亲阿姨，张阿姨么是社区当中的好阿姨，伊么一片好心意，侬嘛多做眼贡献。㑚两个阿姨携起手来，为阿拉残疾人做眼好事体啊！所以明朝搿只插花展示会，阿拉要支持伐？要支持。阿拉要起劲伐？当然要起劲咯。那我做了眼准备，这里向钞票，侬发拨每个员工，每个人100块。啊？展示会没开始发奖金啊？哎哟，太阳侬先别出来嘞！勿是个，明朝这个展示会啦，这个花要人家认可的。到底有没有人认可啊？勿单是钞票问题，主要是时代起残疾人自强自立的信心的问题。所以呢，我发拨员工每个人100块钿，叫伊拉看中子，快点认可下来。哎，对个，做桩好事体。哎哟，大外甥啊，我从来没看到侬像今朝搿样懂事体啊！哎，外甥啊。侬长大了，成熟了，像人嘞。
本货摆来打。好，哎呀，大伟弄过来摆那个地高头呀。我都看了多少把哎，子祥，侬快点来呀！小小这个放哪里啊？那这个来，摆这位置。小姐啊，好了来了，哎，小姐啊，侪准备了差不多吗？哎呀，准备的差不多了，那可以了。王老板，这里这么多的花，看得我眼睛也花掉了，我都喜欢，这个怎么办？这个叫努力挑花，越挑越好。嗯，盖好了，来了跑。好，超过呢？超过嘛是的呀。这里要有一个情况，你房间比较狭小的小的过来，没地方摆。侬了摆噱头唻，房间小没地方摆，我发拨侬100块洋钿，勿是做奖金的，要侬献爱心啊。现在我叫我看到价钿了，小看我呀。那么好，整理这套，多买2本。好啊我送拨了小雷。哎呦，哎，他不要，我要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那就不要装了。王老板呢是好意，对吧？咁嘛，阿拉红茶坊的具体员工呢，还应该洗菜品、心意。对，主要关键要献爱心。是呀是呀哎。呦，张姨来了，哎，张姨啊，哎呀，来，嘿嘿，王老板啊，王老板啊，哎，张姨啊，哎呦，王老板啊，哦哟，再来了。想来啊，保持我10家头个忙，我是开心的嘞。这个是应该的，讲到开心啊，等歇啊，好好叫让侬开心的。为啥开心事体？侪是宝贝。我侬还卖关子嘞？来宾侪来了。来介绍介绍，那搿位就是插花培训班的上来弟。哦，先生，侬好侬好。谢谢王老板的支持。哎，那搿位阿四，阿四啊，侬好侬好。搿位是插花能手阿伟。哦，阿伟侬好。有啥个意思？王老板，哎，伊讲的是谢谢㑚红茶坊对阿拉财产人的支持。这个应该搿位是阿林同志。哦，阿林同志好，欢迎大家光临啊！哎呀，拿这个鲜花真漂亮，带来红茶坊，带来了美好的春天。哎，夏天在。夏天没春天好，夏天热不过了，春天比较好。对，王老板说的对。虽然我们的插花取名叫夏之恋，但是鲜花是春天的使者，是生活的向往。愿你们的生活春常在。哎呦，姐姐姐姐，哎呦，春天好呀！春天在哪里呀？春天在哪里？春天就在我们红茶坊里。请，来，哎呀，来。行呀！哎呦，李总来了！哎呀，王老板呐，欢迎光临啊！接到你的通知啊，我是非常的激动啊，也是非常的高兴，也是非常啊满意。那我特地邀请了几位朋友来啊。哦，这是吴老板。哦，吴老板，侬好。这是范总。哦，特地从新西兰来的。哎呦，范总你好。啊，这位是。你不用介绍我就知道啊，不是秘书就是太太。哎呀，对呀，她就是我的秘书，也是我的太太。哦，你的眼光真好啊！哎，哪里，请。好，来，范总请啊，吴总请。哎呀。